韩美基金会是一个专门为翁婿过身的妇女所成立的。因为创办人陈杨丽蓉阿嬷伫咧真济当前失去家己的翁婿，阿嬷为着要怀念，伫每一当翁婿做机的时阵，拢会捐钱来协助甲伊同款失去翁婿的妇女，伊嘛会用借此互因一寡温暖甲鼓励。我感觉会当安尼加减，拄能力也无讲介有啦吼，加减安尼甲因帮助，我嘛感觉安尼诚好啦。即摆妈妈是有比较较好啦。阮迄个时代吼，若即个歹命人吼，实在是人足爱欺负的就对啦。所以讲，迄阵侪是足可怜，因真是干那趁钱就会使。即摆人较毋敢咧做做迄个酒馆人吼，安尼即摆来安尼好好过，安尼算做嘛是真好啦。为着囝无法度吼。大家较认真嘞，较严格嘞，就安尼饲囝饲好大。伫8月30号的上午，由北台南家扶中心的5位单亲妈妈，带着囡仔代表出席感谢活动，并共同送出感恩的鸡卵糕，代表受过阿嬷帮助的540位妇女，来感谢阿嬷伫因人生失去依靠的时阵，互因感受到温暖。阿嬷真甘心吼，几当前伊是想讲吼，这项代志一定要继续做落去，所以就成立一个韩梅基金会吼，继续伊讲要将这个工作呢长长久久传下去吼，所以咱希望阿嬷健康吃饱饴，吼，咱这家长永远会当以阿嬷作为榜样。才会坐当行过来，阿嬷表示，不管暗暝有偌长，天总是拢会光。阿嬷用伊继续咧努力的人生故事作为勉励，人生中无一定每一件代志拢真顺利，但不管拄到什么款的困难，拢一定要保持坚强、乐观来行落去。台南新闻刘品言采访报道。